我讲欢迎收听吗 ？OK， 是吗？还是我们一起喊？好，好，5、6、7。欢迎收看期间限定。大家好，我是一军，我是伊恩。我们今天要讲的是大学发生的有趣事。我觉得那时候我们在写脚本的时候，我觉得对我来说非常困难，因为大学离我有点遥远，就是过了很多年，然后伊恩就问我说有什么有趣的事，我真的是想了大概快1个礼拜才挤出一些就是可以跟大家分享的好笑的事情嘛。对，因为我这边还是大学生，对，他安档中，我高中的国文老师也是我大学的国文老师，但他只是隔壁班的国文老师啦。然后我那时候坐第一排，因为我们高中的时候都会随机换位置，然后那时候就好死不死换到第一排，然后我又高嘛，我就坐在第一排就很被别人注意到，然后那时候我就想说，那我就是这样睡觉。就是看起来像认真。第一排到底凭什么敢睡觉啊？你很累啊！第一排在摇滚区，你要怎么睡？老师看不看到你在睡啊？你完全没有。没有，老师是那种你累，就他很懂我们累，同理心。对他同理心，然后他觉得那你睡一觉，就下节课要醒那种老师。我都觉得他就是这样看起来，看起来搞不好就是有种认真的感觉啊，就至少是认真的学生，就是还不是直接这样睡。然后我就这样睡就跟打呼，然后我都不知道。然后老师就很坏，他就拿那个麦克风，然后就叫全班安静，然后就堵在我那个鼻子前面，然后我坐第二轮，全部人都看我。我就觉得这样，我觉得高中生活也是蛮精彩的。对，就是一直睡。好，现在换我，就是其实这个事情不是我再三强调，不是我本人发生的事情，我怕他们都觉得强者我朋友都是我本人。就是那时候我一开始念大学的时候，我有住宿，然后我们宿舍很酷，它是就是4人同房，然后反正那时候就是我因为就是我都很常在念书，所以我都很早睡，所以我就先去睡。你很常在念书，你很早睡？因为我很困，然后我旁边人都是出去玩啊，就是我的室友们都出去玩，去旁边串门子之类的。反正 anyway 就是那天我已经先睡了，然后因为是男宿啊，然后那时候我睡的时候觉得说，奇怪，怎么有个女生的声音？我就觉得说天啊，因为他们有讲过宿舍有鬼故事，该不会是遇到恐怖的事情？我就很害怕。然后那时候在听，觉得不对，女生的声音就是有一点就是她有点娇羞，对，就觉得说好像不对。然后之后认真听的时候发现好像是 A 片然后之后我就去看，因为我们那时候是上下铺，然后那时候我就下去看，我就发现隔壁床的朋友他的电脑没有关，然后他电脑正在播放 A 片，然后我说哇靠。他不在啊，他就是。怎么会播？我就觉得很怪，可能还是有超自然的力量吧。然后他就一直播 A 片，然后可是因为我本来想说要不要去关他，可是想说不想去碰他的电脑，万一他到时候以为是我放的 A 片怎么办？所以我说那我就装着睡好了，所以我就继续在那边弄睡，然后旁边就一直有在激烈的叫声这样。那就是。我是没有那么认真去看啊，可是那时候我觉得很害怕，因为寝室只有我一个人，然后因为我3个人都跑出去外面玩，因为。我那时候我的室友们都是夜店咖，所以他们都不会常常在家。然后那时候就觉得很困扰啊。好狂哦，这件事情，如果说我会按掉可是万一干扰我，万一他一回来以为是我在用他电脑看一片，就是按，我怕我会伤心。按掉可能就停止，就他自己讲可能自己停止啊。你知道，就是有时候人生就是会刚好，你一按它就刚好进。也是算是我一个蛮大的经历。好狂哦！还好不是看到他本人在那边看。对啊，那很尴尬。这个就。对，所以那时候反正当时我就立刻萌生了一个想要退宿的念头，之后我也真的退宿了。那就是大家如果有什么在学时期好笑的事情，都可以跟我们分享哦。然后伊恩这边呢，他最近在拍壁纸，所以非常的辛苦，到时候会有相关的影片可以让大家去看一下。然后就是因为他是当导演嘛，我是不知道有没有被同学欺负啦，就是通常应该是有，没有，所以没有就是没有，到时候大家可以关注他的影片一下。好了，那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